自从废除审查制度以来，韩国人就彻底放飞自我了，什么题材劲爆就拍什么，观众看了直呼过瘾。这部2017年上映的《铁雨》更是逆天的涉及了各种敏感话题，刺杀小金、朝核危机、南北统一、轰炸日本岛，影片全程高能，让人肾上腺飙升。下面就一起来看看这部某瓣评分达8.2的高分佳作吧。这个男人叫盐铁友，是原北朝侦察总局王牌特工，退役后穷困潦倒，无奈干起了贩卖止痛药的勾当。他跟着买家来到交易地点后，却被一名士兵从身后举枪顶着脑袋。不过铁友丝毫不慌，还没等身后的士兵反应过来，一个转身就夺下了对方的手枪。但铁友并不想惹麻烦，他拆掉手枪，向士兵解释这些药不是走私来的，而是自己治病的药。话音刚落，隔壁房间传来了一个男人的声音，原来是自己的顶头上司，侦察总局局长李泰汉。李局长告诉铁友，安全保卫部部长金斗元和护卫局局长朴光东密谋发动政变，但因为没有直接证据，所以不能定两人的罪，只能先斩后奏。而如果派现役侦察局特工去执行刺杀行动，行动一旦失败就会引起内战，所以没有军职的前特工铁友被选为最合适的人选。李局长承诺，如果顺利完成任务，会给铁友的家人授予英雄家属的称号。军人的荣誉感让铁友欣然接受了这个任务。很快，铁友就顺利地杀掉了金斗元，并把车沉进江中，制造交通事故假象，自己则从对岸潜逃。完成第一部分任务后，铁友从接头的特工那里得知，老朴最近要去参加开城工业园的开业仪式。收到情报后，铁友立刻提前潜入开城工业园，隐藏在不远处厂房的通风管道内，为第二天的刺杀行动做准备。但他不知道，朴光东并没有按照情报来到开城工业园，而是留在了平壤。祭奠完保卫部部长金斗元后，随着他的一声令下，一场蓄谋已久的军事肃清行动正式开始了。3名军官走进北朝国防军事办公室，进完礼后直接开枪射杀了座位上的国防部长。接着，中央广场的士兵也开始行动，北朝总参谋长和总政治局长也相继遇害。而这边李泰汉在肃清行动开始前也得到了消息，情报显示去参加开业仪式的是1号人物小金，于是他将计就计，派人从秘密地道到达韩国，伪装成韩国士兵的装扮，在路上挟持美军的 MLRS-1火箭车，安排到位等待向开城工业园发射，制造美国人发起攻击的假象。等铁友透过狙击镜发现目标变成了小金时，他大吃一惊，于是赶紧打电话给李泰汉，可卫星电话此时却没了信号。就在铁友一筹莫展之际，被劫持的美军火箭车发射了1枚火箭弹，仪式现场瞬间沦为一片废墟。爆炸过后，铁友艰难地从通风管道爬了出来，看着死伤无数的现场，还没等他缓过神来，第2枚火箭弹又接踵而至。铁友对着众人大喊，让幸存者找掩体躲避。可这怎么来得及？钢雨导弹迅速在空中散开，无数弹头如雨点般向下坠落，暴露在广场上的人们来不及躲闪，纷纷中弹倒地。眼前的一幕让躲在车底的铁友一整个亚麻呆住了。开阔的广场瞬间尸横遍野。就在这时，一辆军车开了进来，下车的竟然是李泰汉的得力助手小崔。小崔把这次袭击栽赃给美国，然而嘴上说是美国人干的，手却没有停止朝着自己的同胞开枪。随着小崔的一声令下，士兵们开始对地上的幸存者进行补刀，他们不打算留下活口，这样就可以死无对证，把锅全部甩给美国。混乱中，2名女工人发现了中弹倒地的小金，他们想过去施救，可看到生命垂危的领袖，一名女工人吓得大声呼救，幸好铁友及时赶来捂住了她的嘴巴。简单的急救后，他们把小金拖上了一辆面包车，在保镖的掩护下，铁友驾车随着中国车队逃离了工业园。可当车队开到南北军事分界线时，朝鲜的边境士兵却关闭了大门，大量车辆被滞留在了通道口。幸好这时中国驻朝大使发挥作用，他打了一个电话给哨兵的上级领导，警告朝方要保证中国人的安全，让中国人先撤离。收到上级的命令后，哨兵迅速打开了大门，然而车流刚启动，后面的小崔就赶到了。他气急败坏地命令哨兵关上门，可哨兵不可能听他的命令，于是双方立刻发生了火拼。在枪林弹雨中，铁友毅然选择了前往韩国的路，因为他知道现在掉头是死路一条。很快，青瓦台便收到了发生在边境的情报。此时正值韩国总统换届，当新老2位总统得知此事后，立刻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。因为失窃的美军火箭车现场发现的是穿着韩国军服的尸体，美国方面大怒，要求韩国做出详细调查。然而还没有等2位总统捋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外交安保首席秘书哲宇又带来了一个消息：中国外交部要求韩方紧急开放南部出入口，让园区的中国人进入南韩避难。候选总统老金立刻同意了这个要求。即将卸任的总统老李也不好过多在此事上与新总统产生矛盾，他也点头同意了中方的要求。有了总统的特批，铁友也顺利地跟随中国车队进入了南韩。随后韩美司令部发表声明，推测是朝方盗取的美军火箭车，美方将本次事态当作一种宣战的挑衅。而北朝方面，朴光东也在向中国施压，
他表示现在平壤和核武器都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希望能够得到中方的支持。首席秘书哲宇这边也联系了驻韩 CIA 职员安妮，安妮告诉他，北朝发生了政变，有传闻小金已经遇难，第二次朝鲜战争在所难免。殊不知，此时铁友正背着小金进入了一间妇科诊所，他拿起手枪威胁女医生赶紧进行抢救。尽管医生表示这里是妇产科医院，自己并不擅长治外伤，但情况紧急，铁友根本顾不得那么多。最后，在铁友的胁迫下，女医生只好乖乖戴上手套。可当看清躺在手术台上的小金时，她瞬间呆住了，但愣了几秒后，她还是心无旁骛地施救起来。在医生施救的时候，铁友赶紧打电话向李泰汉汇报当前的情况。李泰汉告诉铁友，朴光东现役部发动了政变，这一切都是拜他所赐。得知小金还没有死，李泰汉立刻询问铁友的当前位置，他让铁友待在原地别动，自己立刻派人去接他。挂完电话后，医生告诉铁友，小金暂时保住了性命，但伤势非常严重，自己已经把他大腿动脉的血止住了，而他头盖骨里的弹片自己没有能力做这个手术。确认女医生没有撒谎后，铁友让女医生等到北朝特工到来再离开。果然没过多久，一辆车子就开到了诊所门口。透过窗户，铁友发现车上下来的几人全副武装，看起来不像是救援人员。他不动声色打开门放对方进来，随后准备带他们去接小金。听到后面子弹上膛的声音，铁友先发制人，直接用手术刀送两人归西。但危机并没有解除，铁友让两名女工人和女医生一起先偷偷转移小金，自己留下来断后。过了一会儿，外面负责把风的小崔见里面的人还没出来，于是掏出手枪走了进去。很快，两人就展开了近身肉搏，剧烈的打斗声将另一名杀手也引了过来。杀手拿起机枪对着铁友疯狂的扫射，铁友只好慌忙躲避。随后他看准时机，一记小岩飞刀让这名杀手领了盒饭，紧接着一个霸王肘直接砸断了小崔的脖子。但天生命硬的小崔并没有就此断气，他割开自己的喉咙，插进一根氧气管给自己强行续命。铁友带着小金刚启动面包车，小崔就在后面追了上来。他用尽最后一丝力气对着要逃走的车子一顿射击，但最终铁友还是驾着面包车逃离了现场。然而摆脱小崔后，一名女工人发现车里有很多血，原来是另外一名女工中弹了。医生告诉大家，他刚才为了救小金已经献了很多血，如果不现在做手术就会立马死掉。看着血流不止的女工，医生犹豫了一下，最后还是打通了好朋友秀贤的电话。秀贤是一名整形医生，尽管专业不对口，但还是好过妇产科医生来做外科手术。秀贤看着好朋友给自己引祸上身，在原地待了一会儿，还是脱掉外套对伤员展开了紧急救治。最终在两名跨专业医生的救治下，这名中弹的女工人顺利毕业了。而另一边，哲宇不久后就收到了妇产科诊所的现场报告，手下告诉他，事发前20分钟，警察收到过一个报警电话，电话那头告诉警方自己的诊所来了北朝总统。哲宇听到这报告觉得莫名其妙，然而当他看到报警者的名字时，就改变了自己的想法。原来这个报警人正是那名女医生，名叫淑珍，而淑珍求助的朋友秀贤则是哲宇的前妻。哲宇随后给前妻打了个电话，但电话无人接听，接着他又给家里打了个电话，从儿子那里得知淑珍和前妻秀贤正在医院里。他意识到自己很有可能会逮到一条大鱼，于是他把医院的地址写下来交给手下，让手下1小时后给自己打电话，如果电话没有接通就立刻派特种部队过去。随后他就来到了前妻的医院，很快哲宇就毫不意外地被铁友绑架了。虽然被手枪顶着脑袋，但哲宇看到了旷世未闻的大鱼近在咫尺，非常兴奋。他主动向铁友交代了自己的身份，提出可以帮助他们度过这个难关。铁宇自然不会相信他的话，但哲宇接下来带来的消息让铁友惊掉了下巴。原来在妇产诊所袭击他们的人就是朝方派的特工。由于工业园遭遇袭击，小金生死不明，北朝方面公开向美韩两国宣战。看到电视新闻里北朝主持人慷慨激昂的陈词，铁友让剩下的女工人拿着枪替自己看着这3名韩国人，自己则出来给局长李泰汉又打了个电话。他向李泰汉询问朝方宣战时怎么回事，李泰汉自然把这个锅全部推给发动政变的朴光东。宣战是朴光东为了阻止前线部队回援。随后单纯的铁友告诉李泰汉，自己刚才在妇科诊所打电话时被监听了，现在情况非常紧急，希望领导能尽快确认电话被监听的情况。说完铁友就挂掉了电话。然而挂掉电话刚走出房间，他就被南韩的特种部队逮捕了。情急之下，他告诉哲宇宣战只不过是口嗨，一切都是朴光东为了困住前方部队搞的阴谋，让韩方千万不要应战，否则整个半岛将会深陷水火之中。现在目前唯一的办法就是救活小金，让小金回到平壤镇压叛乱。然而另一边，韩美高层会议上，美国决定直接派出 B-52轰炸机，用搭载核弹头的巡航导弹对朝鲜军事设施发动突袭，光速解除北朝的武装力量。听完美军司令的话，新总统老金的幕僚小黄马上提出质疑，核弹的放射性危害极大，到时候整个半岛都会陷入危机。但美军司令表示，韩国为了大局牺牲一点点是非常有必要的，
如果爆发全面战争，双方不发射核弹的情况下，都会损失4兆美元，而且还会有30到250万人的死伤。但如果率先使用核打击，那么战争花费不过3000亿而已，韩国政府只需要承担其中的2500亿即可。令人不解的是，美国这种极其霸道的决定，韩国方面竟然没人敢站出来明确反对。新总统老金也只敢向美军司令提议，希望优先能够以和平的方式解决危机。但一个区区的美军驻韩司令显然也不把韩国总统放在眼里，他强硬地表示只给韩国方面36小时，超过时间，美国会直接从本土发射导弹到朝鲜半岛。视频会议结束后，总统老李立刻宣布了全国戒严令。与此同时，哲宇也立刻汇报了活捉小金的消息。哲宇的直属领导安保市长朴市长对此大加赞赏，可这些赞赏也仅仅停留在口头上。小黄告诉哲宇，朴市长把从他那里得到的消息大肆宣扬，并且把功劳都按在自己头上。北朝方面得知消息后，立刻改变了之前强硬的态度，表示愿意展开对话。双方也很快就派出代表进行见面会谈。不过韩方代表团里面并没有活捉小金的功臣哲宇，取而代之的是他的上级朴市长。显然朴市长想独吞功劳，但哲宇并不在意这些，他更关心双方的谈判成果。与小黄见完面，哲宇回到审讯室，他发现铁友一直躺在床上睡觉，感觉很奇怪，于是带着资本主义的味道准备腐蚀他。可是进去后，无论哲宇怎么做，铁友只是把头蒙在被子里不说话。哲宇没办法，只好掀开了他的被子。没想到铁友此时浑身发抖，精神状态很差，但他好像对此习以为常，只让把自己的行李拿过来。闻着妻子给自己织的围巾后，铁友终于稍微平静了下来。这时哲宇也知道了铁友滥用止痛药成瘾。面对展现出友好的哲宇，铁友告诉他，北朝挖了很多坑道通往南韩，这些坑道掌握在侦察局局长李泰汉手中，朝方过来谈判的代表大概率是李泰汉。说完，铁友又央求哲宇把自己带着参加双方会面，自己当面向李泰汉说明一切，这样会让双方谈话取得更加显著的成效。哲宇对这一点很认同，他打电话给朴市长，希望朴市长能够带着铁友参加会谈。可是野心膨胀的朴市长毫不犹豫拒绝了他的请求。无奈，哲宇只好带着铁友一起偷偷跟随着代表团的车辆来到谈判地点。由于两人距离会面地点太远，无法看清朝方的代表是谁，哲宇让铁友给李泰汉打电话，请求李泰汉让两人加入。然而就在铁友下车打电话的时候，突然一声枪响打破了平静，狙击手对双方展开了无差别屠杀，两边代表团立刻终止了谈判，纷纷驾车逃散。但杀手似乎并没有打算让朝方代表活着离开韩国，他们对朝方代表继续追击。哲宇和铁友立马开车追上去支援，尽管铁友勇猛无比，击毙了渣土车上的杀手，但最后一辆朝方代表的车子被侧翻的渣土车也挤下了公路。等铁友赶到时，一边喊着李泰汉的名字，一边救人，但打开车门，里面的人居然是护卫局局长朴光东。奄奄一息的朴光东听到铁友喊李泰汉的名字，知道对方是李泰汉的手下，自己绝无活路。果然，铁友犹豫了一会儿，想到李泰汉给自己承诺会授予家人英雄家庭的荣誉，这份嘉奖对自己很重要，于是毅然朝朴光东扣动了扳机。随着2声枪响，北朝实权人物朴光东也就此殒命。哲宇愤怒地拉着铁友的衣服质问他是不是想看到南北战争，但铁友并没有答话。一旁的朴市长也很生气，不过他的话还没说完就吃上了一撮花生米。原来还有杀手在追击。铁友见状赶紧一把推开哲宇，但是还没来得及还击，自己也中枪了。幸好这时支援部队赶到了。回来后，哲宇作为目击者被总统老李叫过来问话，他告诉总统，朴光东死后北边的局势很快就会稳定下来。当然这些都是铁友分析给他听的。然而当老李播放了一段朝韩双方代表会面时的录音，哲宇才知道铁友的分析都是错误的。老李愤怒地表示，与其相信北边当面一套背后一套，还不如直接找美国爸爸帮助，先发制人，出动核武器。听到这话，新总统老金立刻表示反对。他认为现在朝方已经分成2派了，那边也有为和平谈判而做出努力的人，战争应该是最后的选择。随即双方就此争论不休，谁也说服不了谁。最后仍然在位的总统老李决定行使自己任期内的权利，直接求美国爸爸帮忙。另一边，从总统办公室出来的哲宇又来到了医院，医生告诉他，铁友患了多种癌症，生命最多只有几个月了。哲宇这才知道为什么铁友会对止痛药成瘾。他看着眼前这个坚毅的北方汉子，情绪很复杂，特别是他知道朝韩代表的谈话内容后。没过多久，铁友醒了过来。哲宇告诉他，想发动政变的另有其人，因为如果是朴光东发动的政变，那么马上就要成功的他就没必要冒险来到韩国，结果搞得命丧于此。尽管铁友不愿意相信，但他知道哲宇的话很有道理。
真正发动政变的人就是自己的上级李泰汉。随着总统老李决定寻求美国的核武器，各方的人马收到消息后，纷纷撤离了韩国。而北朝这边收到朴光东死亡的消息后，李泰汉立刻决定回到平壤，宣布成为新的领导人。很快，李泰汉就占领了最高作战指挥室，杀了所有的反抗将领。可他虽然拿到了核弹发射器，但这里只有一把密钥，另一把在小金那里。于是他一边下令专家们尽快破解发射系统，一边与铁友接通了电话。尽管铁友告诉他美国出动了核轰炸机，但李泰汉不以为意，他只是让铁友把小金的手表带回朝鲜。挂完电话后，哲宇告诉铁友，小金手上的手表就是发射核导弹的密码装置。铁友终于相信李泰汉就是那个发动政变的人。他告诉哲宇，北朝制定过最后的计划，如果不能拿核武器当作与美国谈判的筹码，那么他们会直接往大田上空发射核武器，致使韩国的通讯瘫痪后，北方直接派兵南下，把所有驻韩美军当作俘虏，再以此把美国拉回谈判桌。可是小金拿着这一战略却一直不实行，大家都在猜测他是把核武器当作巩固政权之用了。现在李泰汉让铁友把手表带回去，那就说明李泰汉打算实行那个战略计划。而另一边，李泰汉也在新闻中知道了小金的位置，于是他立刻让手下小崔前去执行暗杀，不能有任何不稳定的因素存在。很快，青瓦台便遭到无人机的攻击，小金所在医院的军队被紧急调离支援，只留下少部分兵力守在医院。铁友暗叫一声不好，因为他知道这正是北朝惯用的声东击西战术，小金才是对方的终极目标。很快，南北两边在医院展开了激烈的枪战，双方死亡惨重。穿过枪林弹雨后，最后小崔和铁友又在手术室碰面了，两人随即展开了激烈的打斗。这一次小崔占得了上风，他在被韩国士兵包围之前，把仅剩的最后一颗子弹送进了目标的身体。可没曾想手术台上只是一个替身，小金早就被哲宇秘密转移了。知道行动失败的小崔没有选择投降，而是毅然迎接了韩国士兵的子弹。铁友知道李泰汉下定这么大决心要杀掉小金，这表示他们已经准备好了开战。他向哲宇提议在自己身上装上定位系统，等他见到李泰汉确定发射装置的位置后，直接轰炸掉那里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在李泰汉的高压逼迫之下，北朝的专家们居然在短时间内破解了第一枚核导弹的发射密码。随后，李泰汉立刻下令做好发射准备。不过在发射之前，他打了个电话给中国这边。조선과 중국은 일제와 미제에 맞서서 피를 흘리며 싸운 피를 나누는 형제다. 우리 공화국은 앞으로도 중국과 영원한 형제다. 조선은 이 은혜를 결코 잊지 않겠다. 各国情报部门也很快就获悉了情报，一时间各方都严阵以待。然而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，李泰汉下令核导弹攻击的目标竟然不是韩国，而是日本，这把各方都整懵逼了。不过美军预警机侦察到了核弹发射线路，立刻通报给海上的日本自卫队，一艘宙斯盾驱逐舰立刻发射拦截导弹，核弹在东海上空发生了剧烈的爆炸，北朝官兵一阵欢呼。而李泰汉知道还不是庆祝的时候，他还需要破解更多的发射密码。随后，朝鲜电视台发布宣言，发射核弹是用于防守自卫，警告美帝有任何侵略的行为，就会将所有核弹投向日本发射。美韩联合司令官告诉总统老李，美国方面已经决定停止对朝发动核攻。尽管韩国总统老李提出强烈的抗议，但美国人表示现在到了应该为所有同盟国安全着想的时候了。原来李泰汉很清楚美国人的尿性，相较于韩国，日本对于美国来说重要的多。然而谁也不能保证北朝方面接下来会不会将破解的导弹射向韩国。为了阻止李泰汉的疯狂举动，哲宇向老金说明自己与铁友的行动计划。老金知道这可能是唯一的办法了，于是同意了此次的计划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哲宇亲自送铁友前往朝方的秘密坑道，两人有着共同的目标，一起经历了许多事情，早就把对方当成了知己。看着即将慷慨赴死的铁友，哲宇心里非常感伤。너 꼭 살아라. 그리고 살 좀 쪄라. 나는 좀 빼고. 그래서 우리 반포동에 모여 살자. 가끔 소주도 한잔하고. 这段路程很快就走完了，铁友打开地道的入口，头也不回地钻了进去。他沿着简陋的地洞一直往前走，不一会就遇见了前来接应的朝方车辆。沿途上源源不断有士兵前往韩国腹地。伴随着李泰汉战前动员的广播，铁友迈着坚毅的步伐走向作战指挥部。李泰汉果真决定实施终极作战战略，将核弹发射到韩国大田的上空。不过很快广播的声音戛然而止，原来是铁友挟持了李泰汉。他告诉眼前的将士们，核战争只会让半岛深陷泥潭，给两边的人民带来无尽的痛苦。军队职责应该是保卫人民，而不是充当别有用心之人的帮凶。随后他让所有人都出去，
因为炸弹会将这里夷为平地。说完后，铁友果断按下了定位器。李泰汉趁铁友转身打碎玻璃，想为眼前的同胞创造逃生之路的时候，挣脱了铁友的控制。接着迎接铁友的是同胞的乱枪齐射。韩国方面接收到定位后，立即朝目标发射了4枚导弹。随着导弹信号的消失，行动圆满成功。哲宇知道这是他那个北方的朋友用生命守护的和平使命。很快，新总统老金上台发布演讲，秉持着绝不让战火重燃这片土地的信念，他向朝方申请对话。随着朝韩局势的缓和，哲宇也带着铁友最后的嘱托，来到了他在朝鲜的家中，看望了铁友的妻子和女儿。之后，韩朝双方为了和平做了一笔交易，作为归还小金的筹码，韩国要求朝鲜将一半的核武器交由他们保管。他们相信只有这样，如果战争再次爆发的话，两边全部都会毁灭，后来者必定会为了半岛和平更加努力。